禮物陳情表，臣勿言，臣義險人，叔祖敏凶，生孩6月，慈父見背，行年4歲，叩奪母志，祖母留敏臣孤弱，躬親撫養，臣少多疾病，9歲不行，零丁孤苦，至於成立，既無伯叔，忠善兄弟，門雖犢薄，晚有兒息，外無基公強近之親，內無應門5尺之僮，頃頃獨立，形影相弔，而留宿嬰疾病，尚在床褥，臣是湯藥，未曾廢離。帝奉聖朝，沐浴清化，前太守臣攜，察臣孝廉，後刺史臣榮，舉臣秀才，臣以供養無主，辭不負名，詔書特下，拜臣郎中，尋蒙國恩，隨臣洗馬，委以微賤，當時東宮，非臣允繡，所能上報，臣據以表文，辭不就職，詔書切進，責臣褒慢，郡縣逼迫，催臣上道，周司臨門，急如星火，臣欲奉詔奔馳，則留病1督，欲久順私情，則告訴不許，臣之進退，實為狼狽。復為聖朝，以孝治天下，藩在故老，猶蒙京辱，況臣孤苦，特為憂心。且臣少時危朝，歷積昂處，本圖宦達，不經名節，今臣亡國賤夫，自微自流，過蒙拔擢，寵名優渥，豈敢盤桓，有所希冀？但已流日薄西山，氣息奄奄，人命危淺，朝不累夕。臣無祖母，無以至今日，祖母無臣，無以終餘年，母孫2人，更相遺命，時移區區，不能廢遠。臣勿今年40有4，祖母留今年90有6，是臣盡節於陛下之日長，報養留之日短也。烏鳥私情，怨乞終養。臣之辛苦，非獨屬之人士及二州牧伯所見明之，皇天后土，實所共鑒。願陛下京聞餘成，聽臣微志，庶留僥倖，補卒餘年。臣生當穩守，死當結草。臣不勝犬馬報懼之情，謹拜表以聞。